她是全网男人最想娶的女人，凡经过她手的破烂器械都能变废为宝，无论是废品战淘的废旧水泵，还是粉丝寄来的战损版电焊机，亦或是给村里的留守老人建水电站，她都能信手拈来，动作行云流水，一气呵成，成品翻新的比新机还要溜。不少男性网友都纷纷表示自愧不如。这不，因技术太过熟练精湛，她不但被网友赞为重工业版的李子柒，还被央视点名表扬，真是高手在民间。明明可以靠颜值吃饭，却偏偏要用实力证明自己。到底这位姑娘是如何练就的全能技艺？今天就让牛哥带大家走进她的维修世界。她叫林果，是一位90后农村姑娘，云南人，毕业于昆明学院水利水电工程专业。别看她长相甜美，好似弱柳扶风，殊不知她可是10项全能型女人。视频中只见，不管是木工还是瓦匠活，无论是翻新机器还是建造工具，她样样都行。人送外号全能女孩。这个月不是帮大舅修理打红薯的柴油机，下个月就是帮工地老板修理泡过水的发电机，还能历时1个月帮爷爷装修房间。只有你想不到的，就没有她搞不来的。很快，她就凭借过硬的修理技术闻名10里8乡，不少村民都慕名前来，让她帮忙修理自家多年不用的电机。甚至有些网友为了考验她的机修水平，不远千里的寄来各种年久失修的废旧机子，结果都被小姑娘3下5除2的给鼓捣得焕然一新。网友看完无不纷纷竖起大拇指，直言上能修房盖瓦，下能翻新机器，谁家老婆太能干了。更有网友爆笑留言，能娶到这样的媳妇，8辈子前就开始行善积德了，让人哭笑不得。随着果儿的走红网络，她不但被赞为乡村版维修大师，还俘获了近200万粉丝。你觉得她的技术如何呢？欢迎小伙伴们评论区留言，关注牛哥，带你分享好故事。期待下期我们不见不散。